实作教学3：咳嗽。他有咳嗽啊，咳嗽一般是上背部有痛点。那你们刚刚找说没有痛点是吧？找的话是肩胛骨。你们在找肩胛骨。我跟你讲，咳嗽一定是大开关。我说这些都还算小开关啊，所以一定是大开关把它找出来。那依我的经验，咳嗽上背部一定有痛点。如果没有找出来，就是你们没有按对，也就是你们压痛点没有找出来。好，那既然没有找出来，我刚刚也找了，它其实这两侧都痛，好，对吧？对哦，我再按一下哈。那我刚开始按哈，我只是这样找，我就已经找出来，对吧？你们刚刚有看哈，这种力量很轻，不会很痛，啊，它已经有感受。对不对？这里也痛，对不对？所以很明显啊，他根本不用找到那个，就在骨旁就可以找得到。好，那接下来这里就没有痛点了，对不对？好，那这一边应该也是，对不对？这里也痛，所以很明显啊，它有痛点了。所以照正常的手法，应该就要可以按得出来。啊，这一边也是痛。然后这一边也痛，是吧？对，这一边哦，那就是这两点哈，这里也是这两点。所以你说他晚上半夜都会咳嗽，就是1点睡觉，然后4点就会咳起来。每次到晚上4点、4、5点4、5点，每次都已经有差不多快1整年了。快1整年了。如果快1整年，那这里你们的体香都没有解除，所以有症状一定有体香啊，体香一定要在大开关找啊，所以这里你们如果没有揉开的话，它不会好。光靠温敷，因为它有时候在深层，你靠温敷有时候也温不进去，所以这个还是要揉开啊，所以这也是牵扯基本功啊，这个一定要放松沉下来，工具带下来，啊，这样轻轻的没有压迫感才能揉进去。哦，所以你看得出来，应该我也没有什么用力啊，那这样就可以揉出来。这一边也是一样，它的痛点啊，这个很明确啊，所以很多人没有帮你按出来是吗？是有痛，没有那么激烈，没有像我这么激烈。对啊，啊，有什么痛？那就痛，稍微痛痛的，稍微痛痛的而已。啊，我为什么会那么激烈？你感觉我这样就为什么那么激烈？是我按到很深层了，确定？对，是因为我按深层你才更痛，有激烈感，所以等于没有人帮你按到那么深层。这1年来是吧？我这2个礼拜哦，这1、2个礼拜哦，那这个你确实要加强。好，那我按给你看，这里应该都很痛。放松，你这样再跟我对抗不行。哦好。准备红包袋。这个应该看起来还蛮严重的。你现在哈，深呼吸看看，现在有没有比较舒服一点？你们连起来看看。可以了。好，你看这样按比较深层一点，你感觉呼吸看看。手较金啊，把手较紧嘛。眼睛比较亮。这个跑到眼睛来，开玩笑。你咳嗽，胸会不会闷？还有时候这丢觉。这也丢那跟我找的一样啊。
你看这里，我对过来这里啊，前面也按，也有好像有。啊，不要按前面。所以像这种不舒服，有时候偶尔要并解，对，要并解。其实他的问题就是深层这里没有解正，这里只要解正了，他这个问题都可以解决。所以你这里的问题是这里引起的，包括你半夜，我就是清晨，4、5点嘛，是吧？是的。那咳嗽，其实也是这里体伤没有解决。其实他怕的是蛮力的，其实你可以深也可以浅就不会。我力量也是一样，我这样他怎么会？但是我这样，我再沉下来他就会了。这样的力量他就受不了。那所以力量不在于这里，这里我都没有用力，我深跟浅都不在，力量不在这里，我是在这里的动作。我比如说我这一手扶着把身体顶起来，那这样就很浅了。那我很浅，我就这样这样等于就是舒缓那这样就没有什么问题我这一边也是这样，是不是蛮舒服的？对不对？所以这个看你怎么样来解释。你要解正的话，就不是这样比如说，如果要解正，那就是怎么样？刚才那样。对，我这样，我就潜下来，把工具带下，但我的手依然是都没有出力，我只是这样，但这样它就会开始感觉了，对不对？有压力了。好，那我不要，我只是舒缓，我就起来，有没有？注意我的脚跟，把身体挺起来，有没有？好，这样就不会了，对不对？对，这样很舒服，对不对？对。所以你们在看我深浅，其实不是用手的力量，因为我手这里都没有变。其实要看我这里的变化。这样，我这样就可以深了。这样也没有压迫感。所以深浅不是用手的力量，手绝对不能出力。你手的出力，即便蛮力也揉不进去，因为你太硬了，它会跟你对抗。所以你揉的是表层，它也不能解正所以它有技巧。如果要进去，要揉到深层就是要用身体来掌控那个工具最深的按法，你可以甚至用弓箭步比如说这里，你也可以这样按，或是这样按都可以。尤其这样弓箭步那个可以按到很深，但我认为它还没必要就是一般的这样姿势就可以按出来。好，你来试试看，我看看你。这样可以可以。这样就是舒缓。舒缓。这个叫做舒缓，因为你身体没有沉下去就是舒缓他手永远不变，手都是这么轻柔所以我的深不是靠手的力量，手的力量绝对揉不进去而且会伤到患者。深层的好，那你深层看看来手不能用力都是只有身体来沉下去，甚至这一手也沉下去，整个身体沉下去把工具带下去，有没有比较深呢？有这个我常常讲，很多人搞不清楚轻跟重，由浅入深，由轻而重。轻以为是用力轻一点，重以为是用力重一点，完全误会我的意思，是身体在掌控。那这样的力量，你看手很柔，它即便揉到深层也不会伤害到它。你不错一讲就懂我意思。你的脚再不要张那么开，再靠拢一点。对，再宽一点点，因为你身高就这样，这样你更容易揉深跟浅，更能够层次分明。这样蹲下去。现在不要蹲，因为它刚刚被我揉动，你先用浅层的，这样按，等一下你帮他按一按，然后我叫你伸，你再伸，我看看你是不是真的学起来了，幅度大一点。因为你手是放松的，所以就不会在乎它那个跳。
好，你就不要管他跳不跳，因为每个人的筋不一样，有些人会跳，有些人不会跳。遇到跳你就手跟着他跳，这样就对了啊。对。跳。这个跳不跳不管他。这个就这样。等一下我再告诉你，你只要手放松就不会有事。记得我讲，很多人就是硬邦邦，这跳就跳不过，然后看起来就不流畅。你还算流畅，这个没关系。好，那这样慢慢深层啊，脚不要动，以后习惯，下盘就不动。好，那伸下来，慢慢减一下，脚要微蹲，是脚微蹲，好，脚往两侧，这样就沉下去了，有没有？把工具带下去，有没有？有哈，幅度如果能够再大一点更好。因为你手是松的，幅度可以来回大一点。对，不求快，来回幅度大一点就能拨到筋。哇，你学得好哦，看得出来。收好。对，你以前不懂得沉，对不对？没有沉下去。没有沉下去，所以你是在表层。它需要的就是表层，慢慢揉进去到深层。深层。你看，应该这样会很舒服才对。对，是啊，我告诉你，你那里的痛就是这里面起的，那这个要由浅入深，慢慢帮你揉进去，那再温敷热源再进去，它这个症就解决了。其他的部位按法原理都是一样，一定是身体来掌控工具。如果不懂用身体，只是用蛮力的，那个都不及格。也就是像你这种深层的重病，就按不出来。请老师补充说明。这个影片可以来说明我们就是在教手法的时候，我们常常说，姿势很重要，然后要由浅入深。很多人浅跟深都是用手的力量在做，来掌控，那是不对的。那一定要用身体来配合，然后把工具带下去。然后真正身体，其实上半身是比较不动的，真正身体是来自于下盘，也就是双腿。你要按到深层，那个腿一定要蹲下去，然后蹲下去，上半身其实是不大动的。上半身还有手都是不动的，固定。然后你下盘微蹲之后，就可以把身体带下来，然后身体也连带的把我们整个手的工具也带下来。这样的力量就能够达到我说的由浅入深。那这样到深层也不会有压迫感，又能解症。这个临床上蛮重要。这也是我们书上讲的，有些人就是不懂，然后按推，他好像一直按，然后患者也很痛，但他就是不能解症，就是不懂得要用身体来调控，他不能用蛮力，你患者一痛，你又用蛮力，那两者互相对抗，你累，患者也累，然后你也容易受伤，那患者的症也不一定能解除，所以这个很重要。然后这个患者的家属孩子他的孩子学得特别快，悟性特别高。你看刚刚他那个姿势，比我们很多志工都还要好。然后告诉他怎么由浅入深，一下子点，哇，他就马上能懂我的意思。这样我是很难见到的。所以有时候志工在学了老半天，我跟他这样讲，他们也未必能领悟到。但这一个患者的孩子确实是不错的。我一讲完，他就懂得怎么来由浅入深，然后来帮他父亲解症。那大家也看到了，一个咳嗽咳1年，一定是体香没有解决的。那他们之前
有时候大开关也不是特别重视，反而去在肩胛骨内侧沿找痛点。那即便大开关有找到，那个力量都是表层，因为他们也不懂得要由浅入深，所以也没办法帮他真正解症。所以这个在临床上很多失败大家以为都是可能热源用不对，我发现常常不是热源。现在大家热源好像都比较会用比如红豆带温敷，甚至涂姜粉泥也会用，但是症状就是好不了。理由很简单，就是他的按推手法出了问题。所以这个患者值得大家在学手法的时候仔细去揣摩一下。那如果以后遇到症不能解除，症的不适感多属他处体伤，不能解症，一定要再看看我的影片，到底你的手法有没有出问题，这个很重要。好，那我这个就补充到这里。